布红的撞向田螺车之后，车头严重损毁，车头冚接曲，睇到晒入边嘅零件，挡风玻璃成块碎裂。呢度系油塘茶果岭道，礼拜六朝早近七点，一部往油塘方向行驶嘅红的，喺驶至茶果岭道157号对开失事。据了解，部的士当时突然撞上停喺路边嘅田螺车车尾，的士司机一度被困车内，要由消防员救出。佢左手受伤同埋胸口痛，之后被送往伊丽莎白医院治理。警方调查紧意外成因。车门攞咗啲嘢就咁走咗，手法咁自然，路人经过都可能以为系车主开车门攞嘢啫。但系当真正嘅车主翻嚟，发现唔见咗个 iPad， 睇翻车 cam 就见到呢个贼啦。我觉得呢个人相当有嫌疑。事发星期四晚11点几左右，车主就将部车停咗喺加连威路道近科学馆道。不过离开嗰阵冇锁好车， Tesla 唔锁车咧，两边道后镜就唔会接埋噶。呢个时候咧，两个男人经过，怀疑系留意到呢一点，于是一个就行近车门，另一个就负责睇水，唔使几秒就得手。不过 Tesla 嘅另一个特点就系车身同车头都有车 cam。一个唔锁车嘅车主咧，事后就上载咗条车 cam 片，话希望贼人物归原主，就唔再追究。但系如果唔肯归还，就会喺12个钟头后报警待寻，仲欢迎网民提供资料，博酬10000蚊啊！热带气旋小圈走咗之后，呢几日天气都唔错，大家都开始感受到天气冇之前咁热啦。而下星期气温会再下降，仲会有几阵骤雨。一股达到强风程度嘅东北季候风会喺下个礼拜嘅初至到中期影响华南沿岸，我哋会吹翻啲比较大嘅东风。与之同时，一道广阔低压槽会影响南海中至到北部，同佢相关嘅云雨带咧会逐渐覆盖住广东沿岸。睇睇天文台未来九日嘅天气预测，下星期一开始一连六日会有骤雨，去到下星期嘅后期更加会有冷风杀到。市区最低气温将会进一步下降至摄氏21度，部分嘅新界地区更加会跌穿2字头。大家记得出门口之前带定外套保暖啦。我由7点钟走，你睇我到而家都未翻到屋企，7点钟到而家9点几啦。我点解天文台咁迟先宣布？上次台风小犬，天文台只是提早15分钟通知会改发9号风球，结果交通瘫痪，大批市民滞留在车站。无论几时挂个波出来，天文台似乎都被人闹。前台长林超英就为天文台抱不平，他认为挂风球只是显示香港台风的情况，各行各业都应该要自己决定怎样运作。有一个讲法，好似天文台嗰啲风球咧改时间法咧，我呢个世界就冇事嘅。呢种系一种完全错误嘅讲法。你每个行业啊都要根据自己嘅情况去做决定噶嘛。你点解会将个责任卸俾一个要照顾全香港所有人嘅天文台去嗰个风球去就你呢条铁路点运行呢？實際上天文台扯個波，你估真係能夠定住個風嘅咩？冇啊嘛！天文台個唔係定風波嚟啊嘛。對於有立法會議員話，大部分人都冇台風相關知識，所以需要天文台定一個標準。林超英就反駁天文台嘅規模冇辦法兼顧所有機構，批評相關言論唔正確。無論高空雜物。定系高空堕物，都会对途人造成严重伤害，违例者可被罚款，甚至终身监禁。政府都教落要小心高空堕物，一唔留神咪咁样咯，成米长嘅拖把都可以跌落街，仲唔好彩击中途人。呢度系观塘裕民坊公共运输交汇处，礼拜六中午时分，一个32岁嘅男人途经呢度嘅时候，一个平板拖把突然从天而降，击中嗰个男人，佢面同埋脚受伤，清醒送去联合医院治理。警方话嗰个拖把系喺裕民坊上盖海汇一个中层单位跌落嚟，
初步相信是一个阿婆打扫完之后将个拖把晾咗喺露台，但是不小心整跌咗。警方将案件列作高空杂物有人受伤处理，之后会将个婆婆带去警署调查。英国推出 BNO 5+1签证以来，至今已经有超过150,000港人移居英国。不过由于港府不再承认 BNO 护照，令到移英的港人不容易提早领取强积金的公款。有人就选择利用虚报资料攞返强积金，结果就被人发现了。廉政公署就证实早前破获一个贪污犯罪集团，说有保险代理协助强积金公款人申报移居内地或者其他城市，申请提早提取强积金，事后会向每个申请人收取几千到几万元的贿款。行动至今拘捕20人，当中包括一个保险代理和10多个涉案的强积金公款人，指他们涉嫌违反防止贿赂条例第9条。积金局就说极度关注有关的事件，正是全力配合廉政公署的执法行动，打击违法行为。早前有网媒就报道说，有多个持 BNO 签证的港人在永明金融的保险从业员指示之下，在英国找律师宣誓永久离开香港，而保险中介就安排文件声称申请人移居了内地或者是其他城市，拿回强积金。当中有移英的港人在暑假那阵回香港，被廉署人员问话，扣押了48小时之后，更加没收他们的旅游证件，需要定期到警署报到，导致他们回不到英国啊。最近想北上消费的你就要留意了，去深圳玩交通方面有新的选择。为了吸引港人消费，由星期六起每逢假日，福田口岸就会有3条免费接驳巴士专线来往多个深圳热门的旅游地点和商场，当中 A 线会经下沙再到深圳市眼科医院，沿途就会途经印力中心、 KK 湾和中洲湾这几个商圈，而 B 线就会途经江夏、会展中心和购物公园站，可以前往卓越中心和 Coco Park 等的商场。至于 C 线就会经华富路，终点是莲花一村，搭这一条线就可以去到华强北和深业上城等等的地方。3条免费接驳巴士线会在星期六和星期日营运，持续到明年1月为止。庆祝各位在今届杭州亚运会获得非常之好的成绩，在这里我请大家从鼓掌祝贺每一位成员。港队在刚刚结束的杭州亚运会中共夺得53面奖牌，包括8金16银，奖牌数目创历史新高。特区政府和港协暨奥委会星期六在政府总部举行香港代表团返港欢迎仪式。港队在多个项目夺得金牌，包括赛艇、剑击、游泳、榄球、高尔夫球、公路单车和桥牌。我很高兴利用出席开幕式那几天，在杭州的选手村和比赛的现场和大家打气，更加亲自见证了其中一面金牌的诞生，心情是非常之激动。港队在亚运剑击项目获得1金1银7铜，获得花剑金牌的剑神张家朗连同其他剑击运动员一同在特首李家超手上接过表扬状。游泳港队拿下2金2银3铜，创历史佳绩。当中包办泳队6面奖牌的女飞鱼何思培就因为要出战游泳世界杯而未能出席仪式。今次拿到这块金牌其实是我自己是比较激动，因为在杭州举行的亚运会其实有很多人来了，亲身来了支持我们啦。咁我不希望令到大家失望，同埋都不希望浪费了自己同埋我们教练团队这么多资源，然后我想给一个好的交代他们。我们前日就已经重回正常的全职训练，下年5月就会有个奥运的资格赛在瑞士的，我们都会全力备战去冲击最高的名次，同埋争取奥运入场券。